台中现任的台中市长胡志强已经间接表达过参选的意愿，但是他今天说接下来还有两个要沟通的对象，一个是国民党秘书长金溥聪，另外一个就是他的太太邵小玲。新春上班第一天，台中市长胡志强才刚踏进市府大门，支持者马上簇拥，希望他表态参选大台中市长。随后在跟市府员工团拜的时候，胡志强尽管不松口，不过和民进党籍议员的对话听得出来他的意愿。这个工作我们希望，不管有没有投入，没有投入，为了台中的永续经营，我们希望把它弄好。他没有排除如果新的市长是胡志强的话，一样大进步、大繁荣啊，对吧？随着年底五都选举越来越近，国民党在新北市的人选已经明朗化，胡志强的动向也格外引人瞩目。不过他说，当务之急是要先跟太太邵小玲沟通，征求他的同意。你让他觉得很孤单和无助，不应该嘛？所以我一定要问他，他愿意了，他放心了。我也不是没有责任感的人，大家这样叫我选，在现在这个状况底下，对不对？我已经把自我的因素排到几乎零，只剩下太太的因素、家庭的因素。不过胡志强说，目前党中央还没有跟他讨论大台中市长的人选问题，他会遵照党内的机制来进行。不过顾及党内团结，他不希望看到最后用初选来决定。我总觉得能够避免初选最好，虽然初选是一个民主机制，不过初选常常会伤害党的团结，我是希望能够避免初选。胡志强表示，这两天他和太太沟通之后，将北向和党秘书长金溥聪做意见交换，就等适当时机来公布。记者林建生、彭焕群台中报道。